Hello Doctor， Hi Steffi， 今天要做什么东西啊？今天我要做 whitening， 哦，可以像 whitening 这样，Steffi， 这个东西不叫做 whitening 这个是那些美容院做的假的牙齿贴片来的，它跟 whitening 是不一样的。不一样的，不一样。不过很美哦。可是你知道吗？这些假的贴片其实是很危险的。怎样很危险呢？到底危险在什么地方？让我来告诉你。第一，这些牙齿贴片会造成蛀牙。当贴片把牙缝紧紧粘起来，或者是原本的蛀牙没有好好治疗的话，长久下来就会造成细菌感染，造成牙龈感染。这些贴片通常会紧紧粘在牙齿和牙龈之间的这个位置。那长久下来，你没有办法清除干净的话，就会造成牙龈红肿、发炎，或者是出血，甚至还会长脓。第三，牙齿松脱。我们要知道，牙齿是有很复杂的结构的。不专业的牙齿美白，单靠贴一片白色的树脂上去，一不小心就会造成牙周炎或者牙周病，甚至导致牙齿松脱。可是那个 beautician 很便宜哦，你们 dentist 很贵。你知道美容院和牙医之间的分别是什么吗？这些没有受过专业训练和没有执照的美容院，他们并没有专业医用的消毒仪器，所以很容易让客人和客人之间传染疾病，比如 B 型肝炎等等。更严重的是，拆除这些美牙贴片比贴上去更难，更花时间，所以你又会花费另外一笔金钱来去拆除它们。But 我看 Instagram 那些很美，很白，我喜欢。如果你眼力好的话，就可以看得出这些美容院做的牙齿呢，都是大小几乎一模一样，而且呈方形，只有单一的颜色，不像我们自然的牙齿那样有渐层色，一眼看过去就知道是假牙。但我看到有些 beauty shop 放 Doctor 什么什么，那个是真的 Doctor 吗？如果你要知道那个是不是正规的牙医，那你就要寻找以下的关键字。是他们有很多 follower，还有很多 review，这样还不 safe 咩？如果你要寻找一个安全的美白牙齿的地方，你一定要去找那一些可以提供医生执照，或者是跟卫生部注册的安全证明才可以哦。So Steffi， 你还要做美容院的 fake veneer 吗？还是你要在 clinic 做 whitening？ 我要在 clinic 做 whitening， 可以吗，医生？可以。